别眨眼，这可不是你平常看到的骑士。一只镐，一辆小摩托，征服整座城市的节奏。红灯那是给普通司机的，我们的斗牛犬不等绿灯。公交车，你吼什么？挡我风头！哼！狗声短暂，但速度要快，风格要炸。它不是交通工具的主人，它是城市的传说。